一颗隐形警惕，背后整个宇宙都在窃窃私语，纷纷为我加油。我要赢，沉住气清醒，这一场剧中入侵，身边每个眼神都是默默赞许，短短一句加油。第6块金牌，中国队赢得男子团体速度比赛，拿下了第6块金牌，恭喜中国队！这款男团金牌来之不易，男子团红手牵出的奖牌起来，男子团比赛在双伤兵状态下乘胜追击，最终夺下这个大关，最后一块金牌，也是中国台球队在本建亚时代的最后一块金牌。看着你的目光，心甘情愿被点亮。未来的我，生命里每一天都会延续这一刻，像被一朵云燃尽的天空，终于告别了心中，大漠光亮去绽放。全体起立，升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旗，奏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歌。真羡慕你们啊，从来没有离开过。我羡慕你的天赋，从小就嫉妒。两个天才在这互捧什么呢？你们这些天才啊，12、13岁就开始打比赛拿冠军，我14岁才入社，和林一阳同一年拜师，18岁才拿到真正的冠军。只能被外人说一句“勤奋拼搏型选手”。想说什么呀，孟大少爷？其实我去年年底也做过手术，除了我爸，没人知道。我说你去年怎么突然去海外封闭了1年？原来也修补身子去了。你看，大少爷的面子比什么都重要。果然不能跟你做兄弟啊，说话真不好听。3位冠军还没走啊？我们要熄灯了，有的球迷还在外面等着呢。哎，哥们儿，啊，帮我们仨拍个照呗。行。哎呀，坐着吧，坐着吧。大家听我说2句啊！刚才呢，主办方来电话，让咱们啊先别出去，观众太多，怕引起人群踩踏。等疏散了球迷啊，咱们再走啊，好吧？大家都休息一会儿啊。哎，我们去接个水啊。好。树林里的果子。
小号吗？看朋友圈。正义在给我打预防针，说他身边的异国恋没一对成的。我们会是例外吗？各位都是世排前列的高手，打比赛拿成绩是家常便饭。但这一次比较特殊，我只说一句：中国队在亚运会历来都是奖牌第一、金牌第一，这一次的室内运动会也是全亚洲范围的。按照这个标准，我们绝不能落后。好，武汉过去承办过不少比赛，但没机会举办期末和公开赛。首出比赛占据红颜火炬的其次，今天观众席满座，也说明了大家对这场比赛的期待。综合运动会里面出现的排球项目，还是在10几年前的亚运会。那这一次呢，中国队带来了一批斯诺克和女子9球的明星球员，也吸引了不少远道而来的球迷们。准备好了，就当平时训练啊！现在场上这些选手，都曾经是你们的手下败将，心态摆正啊！比赛第一个晋级的，不是你，就是你。9球最大的悬念啊，就是你们俩到底谁是冠军？教练，您这激励法也太直接了吧！万一把我们夸骄傲了怎么办？你们的排名就该骄傲。哎呀，你们俩我没什么说的，但是要注意啊，保存体力。赛程长，耗体力，尤其是你，几乎要从头打到尾呢。放心吧，教练。见您吉，从头到尾。我对你们有信心。后面的冠亚军决赛，就是你们的赛场。放心，加油！哎，你怎么不看小组赛啊？项目太多，看不过来。我问的当然是你最关注的台球啊。最关注，也是最有信心。小组赛没悬念，直接看决赛。来自中国的选手林逸阳为中国代表队拿下了台球比赛的第1块金牌。恭喜中国队女子8球银牌，为奖牌榜再添一。
这是中国队的第5块金牌，又是林逸阳。男子80的金牌是属于中国队的。没想到你8球打得也不错。幸运，有你们3个在，我是打不了主将的。8球能拿块奖牌回来，算是没白来。恭喜，好样的，好样的，打得不错。还挺好。这个是男子9球的金牌，你拿着。等你明天再拿了女子9球的金牌，你就是真正的9球 king。你还有精神开玩笑呢，我好担心你的肩膀，疼吧？